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潘达开箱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一个这么巨大的东西啊！这个是网易春风刚刚发布的基于元宇宙开发的一款玩具，大家懂的啊。然后这款的话，它是有一个 APP， 它是可以连接 APP 去进行实时互动的。觉得像这种玩具后期如果能够再开发到更加完善点的话呢，甚至可以做到社交，还有远程控制这些东西。目前的话，这一款是第1代啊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具体有哪些功能吧。OK， 我们看到这个包装盒还是很大的哈，产品的重量是有1000克，1000多克，很重了。然后它是一个蓝牙设备，可以连接 APP 的，我们可以去扫这个链接进行连接，然后必须得成人使用哦。应该还是有那种范儿在的，还是挺酷的这个包装，有那种其实有点那种很高科技的产品的感觉。只能侧着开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小盒子，小盒子里面的话是有说明书跟数据线，一个 Type C 的线，还挺长的。说明书的话里面有写的很详细啊，就是它是怎么样用的，然后这里有一个 APP 的连接，还有一些指示灯的一些介绍。有点大。这东西特别的巨大，跟我之前买过一个饮水机，我觉得跟饮水机差不多大了吧。然后这个是 Type C 充电口，它是防水的这种设计在这里。看一下它的外观情况，这里是这种弧度的，还是挺酷的。这里的话就是一个压膜，我们先撕掉。撕掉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有一个显示屏，顶部的话呢是有一个教我们怎么安装这个软胶。底部的话在这里，我们先开机看一下。使用完毕之后，要取出内档液并且清洗，必须每次用完都要清洗一下。里面需要换内档的，这里有写着说内档载入失败。这款是打小几的那个内档，是一个内档在这里，内档是长这样的。然后这里还送了一个油。这边的这个内档里面的这个3个触点啊，这里面也有3个触点的，就放进去就好了，这样对进去就好了。它的方向是固定的，然后这边也是一个齿轮，这样卡进去就好了。然后现在已经装好了，我们现在看到它这里就已经有说打小几，它已经感应到这个是打小几的这个连接了。我们现在把 APP 打开，然后先绑定一下啊，它这里已经出来了。已开机，绑定设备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APP 的这个界面都是很游戏范儿的，它整个就是一种 APP 的一个形态，整个就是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它可以装 AI 资源，然后可以用一个人工智能来进行一个合作，它整个玩法非常非常丰富。然后我现在这里的这个内档是打小几的嘛，所以打小几已经加载好了，我现在打开，然后这里有很多种，你看可以看到打小几的话，整个的话就会有很多的这个选择可以选。点开了之后，这里就开始动了，然后我们换成这个第2种，悠悠虎火，打小几的第2个技能，第3个技能百爪挠心。它是有那种类似于像曲线过渡这种感觉，然后最后魅惑摆尾，最强的一个招就是幻术古心。我第一次见到这个杯子还能有这种玩法。就是可以跟 APP 联动，我们现在先点一下暂停，它就会提出来说累了吧，休息一下，还是比较那个的。它可以进行一个随机的一个选择，但是呢，我感觉好像这里没有声音，要是有那种声音的话，可能会爽。这里很多种这个内档可以选择，例如像玉皇的话，它肯定有这么多技能可以选择。最狠的是这个飞天弧旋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个瑶瑶，
瑶瑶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有3种方，它这个整个是萌娘的这种风格的。我们可以看下底下的一些技能可以选择的话是致命长脚，这种它的是它的一个最大的大招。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买过来试一下啊，这个玩法还是很多的，等到大家可以去进行探索。可以看到这个 APP 端的话，就是很明显的可以看到，就是它是以一个游戏的形式做的。我们可以看到表面的话，这里有很多这种游戏的这个介绍，就例如它是在一个什么场景里面给你玩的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 AI 里面的话，就可以看到这个内档的内部加入进去之后怎么效果。这个产品如果要更好玩一点的话呢，最好是这里会有一些语音提示啊，或者是之类的，类似于像配音什么的，加上去之后呢，可能会有更强的一个代入感，更强的一个联动性吧。你刚刚跟我说是有一款这种元宇宙的这个杯子的话，我当时想的第一个反应是，难道它是可以跟远程互动吗，或者什么之类的？但是我们看到的这样子的形态，我觉得这样的形态也是比之前的那种进步很多了，玩法多了，非常多。好了，今天开箱这款就来自网易的春风元系列元宇宙的这么一个杯杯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爱绽放映入眼眸，风浪里出来在请唤着我裙摆，你漫步走过来，沿路的风景被抹上色彩。